今天登场的是西部队带来健脾胃的好菜品碧波白玉。八方美味好吃不贵，今天各位观众又要饱眼福了，而我作为主持人呢，本人又要饱口福了。今天我请到的是来自贵州贵阳益品园的这个林建森林师傅啊。主持人你好。哎，您好您好您好，林师傅很客气哈。林师傅会教给我们做一道什么菜呢？这菜很好，叫做碧波白玉。哎，这道菜呢可以降压，可以减肥，调整您的胃口啊，所以这道菜就非常非常的好了。要想制作出这道调理肠胃的佳肴，您只需要记住如何用绿茶制作山药绿茶汁儿，外形考究的豆腐盒如何制作，蒸制的火候如何掌握，这几方面就可以了。我们选择的原料很简单，南豆腐、山药、黄瓜、绿茶、盐、味精等调味料，简单三个步骤教您轻松制作碧波白玉。第一步就是制作这个山药绿茶汁儿。首先呢，我们绿茶哈，先用温开水哈泡一下。这是来自贵州的翠杨，确实这个茶叶很清香啊，大自然的清香的感觉非常好。这是什么？这个是我们先用刚才煮好的煮开的上汤哈，清汤啊，把它加入到绿茶里面啊，使它制作成茶汤啊，茶汁啊，先给它泡着啊，这个泡十分钟啊，然后呢，再来把。黄瓜啊，剔皮。我们用勺把黄瓜皮刮下来。观众朋友是不是以为我们要用黄瓜肉做汁儿呢？不对，今天我们用的可是这刮下来的黄瓜皮呀。因为我们不仅要取黄瓜皮绿的颜色，黄瓜维生素 C 的含量大部分都在黄瓜皮里，黄瓜皮还有清热解毒、生津止渴的功效呢。我觉得这道菜很有意思哈，名字起得非常美，碧波白玉。但是通常有些菜我们听到名字就大概知道它会怎么做，但这道菜到目前为止我还是一头雾水啊。刚才呢处理的是黄瓜皮，接下来我们处理的是山药，把山药切碎，山药把皮打掉了已经啊，把剔皮好的那个山药切碎啊，等一下用榨汁机来榨，然后把它放在榨汁机里来、哎、我来再加入这个黄瓜皮啊，黄瓜皮也放啊，黄瓜皮啊，一起切一下。黄瓜皮是个做起来啊，平时比较好看一点啊。再加入已经泡好这个茶汤，上汤泡好的这个茶汤。哎，为什么不把茶叶也倒进去呢？茶叶呢，本身它就是泡出了茶汁，茶汤已经入味了，已经有香味，有香味。等一下就留一半的，然后到最后勾芡。用榨汁机把它榨脆啊，山药绿茶汁，绿茶汁啊，这里边的原料大家还记得是什么？山药，生山药，黄瓜皮啊，还有上汤泡过的茶汤，泡的茶叶的茶汤，很清香，感觉很清香。来，把它倒出来，这营养丰富的山药绿茶汁就做好了。接下来就是第二步，制作外形考究的豆腐盒子。这制作的手法您可要看仔细了。竖着切了三刀，然后还要横着按豆腐三分之一的高度啊切开哈、啊，放在旁边、用个小汤匙哈、把这中间的豆腐挖出来，等于好像是把上面的壳盖去掉，然后把它挖成一个一个小方盒一样啊，再把这个山药茶汁等一下把做好的山药茶汁要灌进去啊，对对对，先装盘然后再灌，这样蒸起来里面就是绿色的哈，颜色也好看。最后三分之一的盖盖你别看这是个技术。好，现在表面上看好像就是几块豆腐，但是其中内藏锦绣，内有玄机啊。我们把山药绿茶汁酿入豆腐盒中，接下来就是第三步蒸制的环节了。这软嫩鲜美的口感就全靠火候的掌握了。再把这个茶汤淋到这豆腐里面，这依然是高汤泡制的这个茶汤，倒在旁边，这下去蒸啊。水烧开了呢，我们就可以蒸，带盘直接上笼去蒸，是吧？对，开中高火蒸十分钟啊。中高火蒸十分钟。不能用大火，为什么？
因为刮太猛了就容易把这豆腐蒸裂了，裂开啊，所以它就外观就不好。对，哎，所以你看很简单，而且这道菜非常的漂亮，口感也特别的清爽。好，再加上是绿茶了，这个有助消化。对，有助消化，而且滋味非常的浓郁。大概现在时间差不多了，时间现在到了啊。好，我们关火。好，非常漂亮，碧波白玉。啊，自己在家里做的时候啊，小心烫到手。再把这个汤汁，豆腐蒸好这个汤汁，把汤汁就可以倒在锅里面，开来勾芡啊。哦，要就是用这个上汤，蒸过的上汤，然后烧开勾芡，还要用到这个绿茶山药啊。对，因为山药本身的淀粉，里面的淀粉比较多，就直接用来打上来就是素食，所以不需要再加生粉啊。对，不需要再加生粉。好，水开了，再倒一点。多一点绿茶，为了让它的香味更浓郁啊！啊，这汤汁不能太多啊，不能太少啊。这个加入这个翠绿的绿啊，山药绿茶汁啊。所以在家里面做的时候，不要一次放太多，你可以慢慢尝试一下啊，大概量好不好？放点盐，少许的盐，不要让它口感太过浓郁，少许就一点就够啊。好，这样差不多哈。嗯，好，来，最后关火之后，我们要加入一点点味精，提鲜味儿。好了。现在就可以浇汁了，所以这道菜真的是让我们眼界大开，而且食指大动，忍不住要尝一尝了。这就是林师傅带给我们的这道叫做碧波白玉。平时很喜欢吃绿茶口味的东西，这样的口感和搭配真的很让我惊喜。这道菜呢，很清香，很爽口。2010八方美食会，天天饮食联合央视网，每天超过500万点击率，为您精选东西南北中各式美食，招牌菜家常做，最健康饮食的搭配是什么？东西南北中各显神通，天天饮食八方美食会正在为您揭晓。这道好吃美味的健康菜碧波白玉，您学会了吧？让我们再来帮助您回顾一下。原料有南豆腐、山药、黄瓜、绿茶、盐、味精等调味料，制作也很简单。首先，绿茶用温开水泡洗之后，用上汤浸泡10分钟，然后将黄瓜皮、山药用茶汤榨成汁儿备用。将南豆腐制成豆腐盒，把山药绿茶汁儿酿入豆腐盒中，倒入茶汤，上锅中火蒸10分钟。最后用山药绿茶汁勾芡淋在豆腐盒上，这道助消化调理肠胃的碧波白玉就大功告成了，您不妨试着做一做。